疫情爆发以来，4700名儿童因为双亲染病离世之后，一夜沦为遗孤。政府决定发放2500万令吉给大马一家人基金会，保障这些孩子的福祉、教育和未来。除了新冠遗孤以外，财政部也宣布国家健康保健计划 MySalam 全面升级，医疗费用索赔的范围扩大给符合条件的受惠者家庭。截至上个月，229000名新冠患者获得 MySalam 提供的1亿1500万令吉的医疗赔偿，当中 B40 群体患者占了125000人，涉及的数额达到1亿8000万令吉。政府也将会延续购买安心保障优惠券的计划，购买这一项保险的 B40 援助金受惠者将获得75令吉的优惠券。X70 Series, co-engineered with Zeiss, photography redefined.